欢迎收看《国光帮忙》。欢迎光临国王帮忙，我是冯康，我是萌，我是屈东环，大晚安，大家好，在后面是东东，大家好，我是东东。其实啊，在我们业界啊，我有一个好朋友，他就厉害，我觉得他是一个个性蛮好，而且呢多才多艺的艺人，很多人都比不上他。虽然有些人很会唱歌，有些人很会搞笑，有些人很会演戏，但是呢他都会。这谁呀？而且我觉得他是一个很勇敢的艺人。我们欢迎我的好朋友康康。一般人对于歌手认知总是觉得只要唱唱歌，再多演几个偶像剧，并不需要再多做其他努力就可以当个称职的歌手了。但现在演艺圈竞争激烈，歌手可不是只要会唱唱歌就行喽，而是要十八般武艺样样精通。而今天国光帮帮忙，我们请到多才多艺的康康来帮忙，让他来告诉我们当个称职的歌手要具备什么条件喽。康哥好，康哥好。来来来来，陈哥好，来屈哥好，哎，东东妹好，哎，这个我的新专辑，但是还没有出片嘛，然后这个是单曲，我的家庭单曲小气鬼，先给单曲好不好？好，来，这是鹏哥，谢谢谢谢谢谢，来这个漂亮的妹妹东东哈，谢谢康哥，因为上次那个妥中康生日有遇到嘛，对对对，那碗有带走吗？喂。哎，你这个封面其实很特别哦，对啊，就是比较漫画一点。哎，这个因为我刚好出片遇到的是孙燕姿跟周杰伦，他们一直在闪我的片。对啊，对，尤其是周杰伦很怕跟我撞片，因为他怕伤我太重。对，因为我曾经也对他很好过，以前是同门师兄弟啊。可是这个我的家庭大家都会唱啊。没有没有，这是同名异歌，要不然我们先来听，因为 VC 那个。MTV 还没出来，但是我有自己拍一个 MTV， 为了你们，我去找他们拍的。找邝胜导演拍的，他要做这个 3D 动画，然后用很久，那我想说不急嘛，我就先拍一个来给你们看。其实你以前，其实你们三个我最晚认识你，你相信吗？为什么？我们不是怕不第一个认识的是孙鹏哎，什么时候？真的？他在高雄的时候，他不知道跟谁去。不要跟一堆人啊，忘记在一个叫杜鹃窝的 pub， 我在上面唱歌。他很喜欢听伍佰的歌。那个时候伍佰刚起步，就是第一张还不红嘛。思量。那个歌，爱上别人，爱上别人有。是快乐的，是快乐的。他不是爱人家，他是爱上别人。爱上别人，爱上别人，这就是我喜欢的原因。他爱上别人，而且很快哦，快乐哦，爱上别人是快乐的事，有没有？然后他就点这个歌，我说我不会，我只会唱《浪人情歌》，那很屌，就唱了。啊，下来我还跟他喝一杯，那时候我留长头发，留很长，很久了。我有一次妥中华的你哥哥结婚的时候，我那是我进演艺圈第一次遇到孙鹏嘛，我就跟他提这个。你记得那一次？我记得。然后第二个认识是屈中恒，在哪里啊？在亚历山大那个健身房。曾丽那时候不是叫，不是，就是我们共同的一个好朋友，他是健身教练，所以我们有报名去那边，他就在那边跑步，我也在那边跑步。在哪里的时候？在内湖。内湖，对，内湖的时候。然后后来我又去那个才遇到妥中康还认识。PUB 英雄会以后嘛。对对对，姐，我要抱你一下。是，因为我看你是康永当家哦，都没有人抱你。谢谢，
是那个康永哥他怎样？你们两个就放他一个，放他两个，然后他要救你，你知道吗？他找那个麻衣出来，麻衣你也抱一个，他的意思要麻衣给你一个面子，这样子。结果麻衣傻傻的又站在这个区中人旁边，变成你很难笑，他也笑。谁让你跟小猪在一起啊？你的死穴哦，我没有啊。其实康永哥是好意，但是他应该要跟那个要点一下啊。可是他们也不是不喜欢你，比较酷，但你很他们跟你不熟。你在进演艺圈之前，在 pub 唱了多久的歌？11年。哇啊！你几岁开始唱歌的？19啊，唱到31岁，然后上来 pub 英雄会，嗯，成为名主持的啊。从头到尾，我比赛从高雄、台南、台中、台北107队，然后拿总冠军都是他。他很好，他一直跟我讲话，然后我说哇，这明星都没有架子，一直跟我讲话。后来进演艺圈才知道他不红，不是真的啦，我没有啦，我当了小伟哥面前也常这样讲他，郑敬一教我的嘛，他说哇，我一直以为你是神呢，后来我进演艺圈才知道我是佛祖。太坏！其实我们搞笑的就是这样子嘛，没有办法，这个很这个去谈内心的话了。他那时候在 pub 唱歌的时候会带气氛吗？会哦，很会。你是什么时候发现你自己很有这个才华？因为我不会乐器啊，然后我讲话又很慢，那我就想说，我应该要弄，我不会唱英文歌，那我就要想说我应该要怎么去吸引观众。那除了就是不看歌词，然后背笑话，然后把客人当成是自己的朋友这样，然后下来再跟他们喝一杯，那老板就不会把你 fire 掉，因为你有客源嘛，没有有6桌来是有4桌5桌要看你的，那就很好。那所以每天都要想不一样的东西，因为很怕丢脸。例如说妥中康来说，哎，孙鹏，我跟你讲，高雄有一个唱歌很好玩，很好听。结果他带你来，结果那天我就是心情不好，或者是怎么样，那变成我让妥中康丢脸。我都一直用这样在激励自己，所以我每天的表演都要不一样。那你有没有比如说讲一个不好笑的笑话，下面没反应？不好笑就是有时候要临场反应，像有时候讲笑话，讲到一半他不会说不好笑，他会说啊听鬼啊听鬼啊，然后我就说出去这样子，然后可能是你要看场合，如果那是老客人还是说不是兄弟啊，有一次就是有一个大哥，我也不知道他是大哥，然后他就跟我点歌，然后拿 V8 拍我嘛，啊我想说不行，我就跟他说不能拍。后来唱完歌，他就有一些他小弟就带20几个人，拿凶器在那个 EZ5 门口堵我，哇，吓死我了。那前一天是郑中基那个坠机，不是，就是他不是杀到，然后头条，我想明天应该是我被打，那因为20几个嘛，你知道那种很恐怖的。结果后来怎么办？然后后来我心里。我就跟那个大哥说，给我5分钟，然后我解释一下，然后再如果要动手再动手。后来我跟他讲了5分钟，他就让我走了。走的时候我都不敢回头。你跟他讲了。后来我跟他讲了5分钟，他就让我走了。走的时候我都不敢回头。你跟他讲了什么？因为我很怕他反悔啊。你跟他讲了什么？我就说来点那个音乐好了，哎，我说大哥不好意思，我刚刚是这个开玩笑的，那你知道吗，我不是港星，我也不是日本的偶像，那我是本土艺人啊，那以我现在在电视上知名度，我根本不需要来这边唱歌，但是我是为了要带这个快乐给观众，而且我唱的歌都是跟因为我的团员有的那时候没工作嘛，那他们要养孩子跟老婆，那我想说我赚的钱可以分给他，他一个月可以多赚个2-3万，也是一个收入，那我可能是开玩笑的标准没有拿好，那您误会我，但是我真的是想让你快乐，那如果我真的让你不快乐，我跟你道歉，那你可以动手了。
然后他听一听就说，好吧，你走吧。哦。那旁边有一个小弟，不知道那是他们大哥，你说什么小，就这样。然后呢，他大哥的小弟又往那个小弟扒了，啪，还问大呢，因为他们那些人就是收到电话就是要来打人这样，他不了解说那个人是他们的大哥这样，然后他们还要打我，以前还说吴宗宪有啥了不起啊，啊，我就心想也不关他的事啊，就。怎么会讲到吴宗宪去？就是那时候我是宪宪家族哦，就会这样子啊。我也会不会宪哥被打，是因为这一条？应该不会吧？不会啦，开开玩笑。其实我们这个搞笑艺人，就是什么事都要化解。像我们说，哎，台湾知名艺人蹦恰恰已经承认他有光碟，但不是那个。性爱光碟是自慰光碟，那你也知道自慰这两个字也算正统嘛？像我们一般眷村的都说什么毛管，那大陆那边也报道出来，哎，各位亲爱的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台湾知名艺人彭恰恰，哎，他不能说彭恰恰，彭恰恰先生已经承认他有光碟，但是不是性爱。不是性爱光碟，是跑皮儿光碟，谢谢。跑皮儿，跑皮儿是什么？就是包皮要跑来跑去。跑皮儿，对啊，不是跑来跑去，不跑皮儿。啊，真的？真的哎。哎呦。对啊，最新讲法哎。哇，这个很跑皮很正吧？很正，很正，很正。那你这就是唱了这十几年嘛，对不对？一直到了那个就是 Pop 英雄会之后，你就开始出唱片了。很感慨啦，因为那个时候是老爹跟动力火车当红嘛。嗯，对。那都是留长头发穿那个靴子，那我比较晚进来，那变成说我如果再跟他们走一样的路线，我觉得是会比较像。对，然后他们要我做500第二，我觉得。我的个性不是那么酷嘛，我不喜欢假象，所以后来我就毅然决然先离开唱片公司，我就跑去跟飞哥那边，就是跟班就音乐教室，音乐教室，然后平常没通告都跟在飞哥旁边学东西，偷看东西这样。啊，后来上了宪哥的节目，他就问我有没有合约，我说没有，他就跟我签，就一签就7年，所以我有今天一丝一毫的成就。要归功于飞哥跟宪哥，嗯，所以他们两个是归功，就是拉拔我。你说他鲁不鲁？我跟他不是在台上这样，他在台下，我们在休息室遇到他也要这样。其实都是师父。对啊。其实我们演艺圈没有所谓的师父，是应该是说给你机会的那个人就是恩人。哎呦，在Pop唱歌有没有马子跟你示爱？有一次啊，就唱歌唱完，然后就有人留那个纸条给我，他说我在，因为我那个蓝色狂想在五福路对面，刚好是一个饭店，丽景还是丽尊，他说在什么907号房，请我这个下班以后过去找他，这个 waiter 递给我，哇，那每次我就唱完歌是习惯带乐团去吃宵夜。那一天我就跟他们说，我没要，真的。然后我就偷偷跑去，叮咚叮咚。哎，那一打开那个人，他浴袍，他是用不是浴袍，浴袍是穿，他用浴巾呢，就弄到这里，啊到这里。哇塞！满脸的胡子，什么意思？因为他是男的，因为我以前头发留到这里，那他以为我要穿紧身裤，他可能以为我是。卖玻璃，吓死我了！其实，在Pop遇到艳遇都不要去搞，对，有时候会搞到别人家的不好。你什么时候发现你自己这么好笑？我觉得还好啊，是有一次上网啊，然后人家说你觉得全世界最好笑的艺人是谁？那我上去看，哎，我竟然第一名，第二名是 NONO， 我就觉得不准了。我就觉得不准，那
志村健男排在第三，周星驰第四，然后后面还有什么那个什么那个摩登大圣那个啊，那金凯瑞，对，还有很多顺子那那时候就觉得，哎，虽然他是一个不准的，但是至少人家会把你当成说是一个可以让他很快乐的人，那也是很快乐。那其实我觉得你蛮会模仿，而且你模仿那几个人都是蛮酷的。不要再模仿。但是我们要模仿一个新的，这个只有我们知道。因为有一次我们喝醉了嘛，在三重那个。哦，你说五百的庆功宴。对对对。然后我喝醉了，然后在那边逗你开心。你模仿谁？他都模仿，可是没有了。这个是一个逻辑了。玉芳她很孝顺，她跟我主持，大家来说笑带状的嘛。嗯嗯。哇，一天这个。不要说多一天，如果说几万块一两万，他一个月就四十几万，他一年就多少钱了？对啊，那他跟我做了两年了，那他就买房子了，买了一个房子送给妈妈，妈妈住在就买在三重，那去年买的嘛，那一买那个礼拜三重就淹水，水灾啊，那我就想说怎么会这样子呢？我就打电话去家里关心，喂，玉芳在吗？然后玉芳她妈妈接的，我说，哎，房子有没怎么样？有没淹水？然后她妈妈就说，不来了，你们那里来的？我就是把它编成笑话，就说玉芳，其实他们家有淹水，但是没有，就他妈妈就不噜噜噜这样，然后不知道哪一个神经病啊，欧弟就说。那齐秦住三重呢，那就变成有麦克风啊，这个借我好了，麦克风那边借我。齐秦知道吗？齐秦他住三重是这样，叭叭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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然后越点越多，说哎哎，陈深住三重，他们希望我可能是啊，又巴拉巴拉，巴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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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样嘛。但是陈深就过来说，我已经搬走了，然后就走掉了。因为你这样表演下去哦。表演不完，他一直给你点点到诸葛亮还在表演，所以你要把这个破掉。好，这是新的东西。以前不是说齐秦拜拜吗？齐秦拜拜不是就拿个香这样。啊，那你就会有这种红龙哦，红龙红拜拜有没有？陈生拜拜啊！陈生又来，是鸡的头，然后香还要丢掉，然后就走掉。当你不太，你不能让这个大家，就是你要把那个精髓，然后啊，逼你拜拜哦，你关我什么事啊？你们拜就拜，干嘛要找我？当不要这样，要就是他的那种逻辑。要在里面这样子，我不知道怎么问的，干嘛？这是新的啊，我很喜欢跟他在一起。对，模仿其实要有剧情会好玩。这些是因为你进了我们圈子以后才变成这样。对，因为我觉得演艺圈里面有很多人都很厉害，其实秦伟也很厉害啊，只是他一次把他用光，然后欧弟跟那个。新龙啊，也很厉害。我们不能说自己好笑嘛，好不好笑是别人。像有一次小 S 就问宪哥说：“你觉得那个康康跟你谁比较好笑？”他就说：“康康是可笑这样。”那我在家里就这样，第二天他就被打。不是啊。不是啊，没有啊，开玩笑。我们跟宪哥、飞哥、瓜哥，其实我们演艺圈是好像什么东西都可以拿来开玩笑。对啊，对不对？其实我觉得你蛮屌的，你看这些人你都合作过，瓜哥、宪哥、飞哥都有合作过，小燕姐也有，碰哥也有，那每一个啊，顺哥也有，小董哥，奶哥没有了，所以我比较不常发脾气，没有学到。
哎，那你为什么要在金曲奖跟那个什么小猪比好笑？没有，金曲奖的时候，因为小猪是一个颁奖人，他跟一个泰国妹嘛，然后他要用一个什么 come to kick， 就是乱编的，然后后台整个人都哇一直笑笑笑，然后我要颁奖是跟江蕙嘛二姐，然后我要出去的时候，于天于大哥你知道吗？他就在后台，他是唱完歌就欢迎颁奖人江蕙康康这样，那在唱歌以前，他要上去以前都跟我说。你蛋的呀，不逼小猪哥去，你给他气罐嘛。他就跟我这样讲，我就压力很大，然后结果上去就表演完以后，就我就对着小，我看小猪一直在笑嘛，因为我对着他，然后我就跟小猪说，应该有比小猪好笑了哦，喝咖仔，这样子是这样子的感觉，被于田威胁。我问那个小潘潘为什么被骂哭了？哦，这个说来就话长了，因为我就是因为有一天高大哥打电话给，我先跟小潘潘道歉啊，不好意思啊，让您这个哭泣是我不对，好，对，真的不管是谁对谁错，至少她是女生嘛，对啊，我们年纪又比她大，而且孙鹏又蛮喜欢她的。没有啦，这个我不要扯到这个，应该是误会了。因为我这个人，你也这像那个每一次我们聚会，小潘潘也都在啊。对啊，我只是因为我觉得现在进演艺圈的有分几种，第一像你们这种是练家子，你们是国光帮的，你们练的是戏剧表演，那我是 pop 的，那有一种是民歌的，有一种是，算是这个主持的。就是那种主播什么讲话的，那有一种像小潘潘、柯世海、许纯美那种是社会人士进来的，他有时候不知道所谓的 tempo 啊。那我是好意，我觉得女丑除了桃子姐、黄家千、玉芳，就是比较少。那小潘潘其实他也有到一定的年纪，比较成熟，而且他在黄任中家里那么久，我觉得他应该是一个可造之材。然后我就跟他提到说，你现在不错啊，然后你现在主持节目应该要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就他就突然就，我又不是你学生，我干嘛要听你在这边说教，你当着那么多人面前羞辱我，一个人的忍耐有限度，然后说你应该疼惜晚辈，怎么会这个怎么欺负晚辈，然后你人家宪哥飞哥都不会怎么样怎么样，然后他就掉头就走，然后就在阳台抽烟，就在那边哭。那他的助理就一直跟我道歉，我说没关系，没关系这样。那我想说事情过了就，那以后我就就不要讲。对，可是后来有一天就有记者打电话给我说，宪哥希望我从十字路口消失。然后我就去问王军大哥，就说有听说小潘潘的事，那我就很伤心说，那我跟你那么久的交情。有什么事可以单独就为了小潘潘，我觉得难过。对，那我说那我们也不用活得好像没有，然后我就说那我自己离开好了。那变成宪哥又说啊没那么严重，又找我出去聊一聊，是这样。可是我觉得他不应该这样想啊，比如说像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康康也会跟我讲，哎，其实我觉得你在节目上应该怎么样怎么样。那我觉得这种是一种良性的建议啦，人要放开心来去接受。可是他，我因为我也常常被人家讲，因为以前我都会抢啊，因为新人嘛，那人家就会说你不要这样抢怎样。那我觉得前辈在讲，因为我真的是没有恶意，但是他可能误会了，但我刚刚应该要道歉。对，那事实的真相就是这样，就让这个事情过去吧。对对对，反正我们而且以后遇到小潘潘也 OK， 就是圈子也没什么深仇大恨嘛。人到最后也是留下一堆白骨，对，除非你荣辱，还会留下两个细节。讲了这么多，对不对？我们先来听康康唱他这一张可以吗新的两首歌，好不好？又到了国光音乐教室时间了，马上来听听康康的新歌现场演唱吧。习惯被拒绝的人会
先拒绝，这一次至少是我先说离别，有一种痛楚看不见泪水，有一种防卫叫做我无所谓，要让你快乐原是我的心愿，可是你从不在意我的伤悲，丢给我一些喜悦的碎屑，却带走我一切。这首是我自己的作词作曲，叫做是孬种。和你认识以后，没有埋怨，也已经留恋。我知道我的心碎。可是为什么压力很大？你这么快乐的人，为什么会写出像以前的兵变这次的孬种，都是很悲的歌？兵变是笙哥的那个弟子写的，然后从那时候我就觉得说，其实那个很白话，大家当过兵嘛，说要等我回来，为何如今要分开？你的兵变我好难挨，只是很白话。那我想说，那我应该也可以写这一些东西啊，比较白话的。那我就在想说，我看那个我的野蛮女友嘛。我觉得那个男生
就常常被他朋友笑说他是一个孬种，嗯，其实他是因为太爱那个女生，对，有时候我们真的是在爱他，可是相处以后会变成会变心这样，因为他并没有你想的那么好，对，或者是我们真的又喜欢别人，嗯，这很难讲，其实你喜欢别人就是你要压抑住不要去变心，那一般人都压抑不住，这句话感觉好深哦。对啊，压抑不住你可以跑皮儿。其实刚刚有一个很好的，像你现在主持那个什么《大家来说笑》，还有你主持这么多节目，你之前都会做一些功课哈，或者是收集笑话。我会自言自语，然后先讲给助理或者经纪人。你们知道我还有一个好朋友，也是大家共同好朋友，我很感激他，就是龙翔。龙翔哦，然后有一天我去找他，结果他在拍电影，他这边拍电影，然后听说演男主角，啊的额头还写了一个猪，就刺青，是一个猪哦，然后台语的台夸，我说你演男主角怎么还写猪？那你是角色什么？他说开那个载大便的那个，那个叫赛车啊，塞枪，塞枪，那你拍什么？他说就台湾版的头文字 D， 就额头纹一个字眼呢。我来讲一个，看你们听得懂不懂。好，好不好？好，好，来。人生海海，对不对？嗯。应该是人上人。第一个，我们宇宙是人上人，一个人上一个人，对不对？就人上人嘛。然后那下一代就人生海海，这是生双胞胎，两个，一个叫小海，一个叫大海。嗯。然后海上花嘛。嗯。对不对？上花以后花就生米嘛，啊，第二胎是花生冰嘛，你知道吗？然后外面他又生两个，跟外国人生的，一个叫花生酱，一个叫花生汤。那外面生的酱跟汤不理的，那海上花花生米，米呢它叫麒麟啊，米麒麟嘛，它麒麟以后嘛，然后冰呢？是他弟弟，对不对？花生冰嘛，冰也麒麟哎。那米跟冰都骑同样一个女生。就哥哥跟弟弟一起骑。都麒麟。冰麒麟跟林哎。米麒麟。米麒麟。然后林呢，就林森北路嘛。林就生了北路。北路。啊。那这个北路是冰的呢，还是米的呢？不知道，因为同样一天嘛。然后呢，林森北路以后，路呢？是人走出来的，人呢又上人，就一连串，然后就这样一个人，这是最新的、最复杂，然后最有道理的人笑哦，还可以把它串起来就对了。而且我觉得你是很有勇气的艺人，比如说你去酒店，我就是去酒店呢，对不对？你为什么？我还有带你去过呢，那时候那个啊。不太多盐巴的时候，小咸的时候，刚离开他的时候，我看他很难过，然后我就有一天跑去 Renting 找他，因为我很少去那个地方，因为那个地方我觉得太多人，有一次我才下去五分钟就走了，因为我一下去有一个女生过来说，你又不红干嘛戴帽子啊，然后你那种心情都没有堵了，然后我就跟土红刚说我要走了，然后干嘛？我说不是啊，我戴帽子也不行，奇怪，我也没说我红啊。他不喜欢人多的地方。对，然后我就跟土红刚说，哎，我请你出去走一走，然后找他，还有一个是谁忘了？虫虫。对啊，然后就我就一直跟土红刚，我希望他快乐这样。那天小姐进来蛮尴尬。因为我们两个一直在讲话嘛，对对，我们都一直在讲话。小姐怎么办？她说没关系，你们坐旁边倒酒就好。然后我们就一直喝，一直喝，一直喝。其实我每次去酒店，我都是带着一颗帮助人家的心，真的。第一，那个干部他有业绩，而且我从来不化单。你知道我不化单，我也不付钱，都是他自己打电话说，那个我大概你上次喝了多少这样，然后我再。说好晚上我过去，我就把上次付了。那今天喝的，下次再还这样。然后那个他如果说20分钟300块，我都给500。
600这样。其实跟他去酒店蛮好，也是等于做功德啊。对对对。听说啊，你在有一次我在酒店遇到一个事情，就一个妹妹进来，我认识她，她在卖帽子，我出外景认识。你怎么会来这里？哦，他白天的时候在卖，还有别的行业在做卖帽子。对，然后你怎么会来这里？我们还是希望说，不要进。我们虽然喜欢去玩，但尽量朋友当然是劝他们。然后我没有在这里啊。你刚刚我们没见过面，我想啊，他可能是有他的原因。苦衷。可是我认那一对乳房认得出来。我阅乳无数，你知道吗？他说啊，我知道你认错了，我是双胞胎，我姐姐在卖帽子。嗯。那我说那你怎么？真的假的？我们会怀疑嘛？然后后来就聊天，就说姐姐跟爸爸，我跟妈妈。我说那你跟姐姐会不会吵架？双胞胎就是吵架很好玩嘛？会啊，他常骂我。为什么？他叫我不要在这种地方上班。我听了就很难过。我说那姐姐是为你好啊，你相信我会去跟他聊这些吗？大道理。大家可能想我去就是在那边摸摸的。姐姐是为你好，不知道。今天说姐姐是为你好，所以这样他说没办法，爸爸跟姐姐，我跟妈妈，妈妈生病住院，然后需要医药费，我不来赚钱，那怎么办呢？那听了就很感动，不是感动，感慨了哈。他300块，我给他5000块。那酒店面叫你讲笑话，你会不会堵了？就要熟就不会了。对啊，有这种。就有一次就是有一个就是很讨厌嘛。他一来他就讲笑话讲笑话讲笑话，他就用他的手顶着你这样。然后我旁边还有那个吴孟达嘛。因为他来台湾，我请他招待他去喝一下这样。我们到香港也是他在招待，那就觉得很不尊重这样。对。他就说你唱，我说。你没看到达哥在那里，我不是主角，不要这样。他说，哎，你们跟电视不一样，这种感觉很讨厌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就说，你有电话吗？明天我请你吃饭，这样。他就说，哎，真的吗？这样。哦，那你要穿这样子哦，丁字裤，然后明天去逛街，不行啊！我说为什么不行？他说我下班了。哦，你下班了啊？林北嘛，下班了还要唱歌给你听吗？成龙来喝酒要从二楼搬滚给你看吗？乔查理要演卖人工，那个意思吗？我的意思说，其实，可是有时候这样子又会后悔，吓到人家，然后人家又会去传。就是人不好，瞎小读瞎小，很拽，对呀，对。其实这就是做艺人难做的地方，真的。你们也会这样，对不对？对，有时候会这样。你们都会这样，更何况是我。对，更何况是他，你知道吗？而且尤其主持这个节目以后，对，一去看他就一直笑。那我以前的个性就是很讨厌人家看我，那像，好像希望你来个两句什么的，我每次干什么？对啊，你说话人家想看你这样，要真的，对不对？哦，也对啦，因为我常常讲干什么嘛。哎，他去他妈我干什么？哎，很爽这样。不会吧？然后你觉得自己以外的艺人哦，除了你自己，谁最好笑？就像我最近因为要瘦嘛，所以我每天要吃牛肉。那我的司机是以前是一个厨师。然后他就会烤牛肉，然后煮汤，什么给我吃，那就整个工作人员还有这个大家，哇，好棒哦，又可以吃烤肉，又可以吃菜，又可以喝汤，然后你司机怎么那么厉害？我说以前是厨师，那怎么不做厨师啊？因为去帮人家修理电灯，然后被电到，从3楼半掉下来，腰摔断了，现在不能站太久，然后。就帮我把我家改成办公桌、办公室，还会装潢、修理电灯，是什么？哇，你司机这么厉害啊，什么都会。他有没有不会的东西？有，他路不熟。
这个就是许冠文的幽默。对对 对, 對，其实我觉得其实有你自己的个性跟你自己味道蛮好的，那也希望这次你写的歌能够让更多的人喜欢你的唱片，感觉到你唱歌的功力，好不好？谢谢康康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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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晚上十一点钟以后，让我们听听三个臭男生的哦戏撒。哎呀，赵公布，赵公布干什么？你见鬼了你、啊？嗯，我刚才啊，就仿佛见到鬼一样。你看，你看，你看，你一定是乱把妹，结果真的把到鬼了。不是，我刚才去 ATM， 我在里面把了一个妹，对不对？哎呀，那个时候灯光暗暗的，气氛好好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就跟这个妹讲得很开心啊，那我们就决定要去续拖了。结果一走上来，我回头跟她讲话的时候，哇哈！我帮她倒退十五步，你知道她那个脸画得跟国剧脸谱一样，多恐怖啊！有这么夸张吗？哎，平常一般马子去夜店，那个妆不是都会画得比平常更浓一点，看起来比较显眼吗？是没错，但是不用浓到跟那个国剧脸谱一样嘛，对不对？我又不是要跟他唱国剧。我记得我第一次跟我老婆约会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她还不太会化妆啊，结果她一出现呢、啊，哇，我也是吓了一大跳，你知道吗？就有点像烧给死人那个纸娃娃上面那个纸娃娃一样。哎呀，到现在那个画面啊，我还是久久无法忘怀。我跟你讲啊，其实化妆是一种国际礼仪，这些历史们呢、啊，他们会在特别重要的场合中化妆。好，今天问你啦，你今天如果面试来了一管历史，脸色暗淡，嘴唇发白，你会用它吗？没错啦，我也觉得啊，女孩子啊稍微化一点淡妆啊还蛮好的，看起来有自信，然后又很清爽，对不对？哎呀，淡妆是 OK 的，不过我个人哦就很讨厌女孩子浓妆艳抹，而且那个香水涂的浓的啊，把大家呛得都快死掉了。还有一次啊，我看到一个女的卸了妆以后，哎呀，我跟你讲，那个脸就跟那个无脸鬼一样啊，平到不行哎。其实女孩子会化妆是好事，你们知道为什么？人没有完美的嘛，对不对？女孩子化起妆来才会让自己更漂亮嘛。你看那些日本历史有没有？他们从国中、高中就开始化妆了。我告诉你们，只要选择符合自己的风格，选择适合自己的妆，化起来绝对是有加分的效果，懂吗？哇，这个跟我刚刚有的比了，我先妥了啊！哎，我头好晕啊，好晕啊！不是，哎，嗨，小姐你好，我想请教一下哈，你平常化妆都化得这么浓吗？哎呦，没办法啊，夜店这么暗，如果我不化得夸张一点，怎么会有人注意到我呢？这样怎么当 party queen？ Party queen 啊？那你平常什么时候会卸妆啊？通常都不卸妆啊。不卸妆啊？嗯，那如果你跟你男朋友在那个爱爱的时候怎么办？你也不卸妆吗？关你们什么事啊？不，哎，哎呦，吓死人了！哇塞，不卸妆的最有名的就是许纯美。我回到家遇到这种，我先去收听。这样，睡觉，睡觉，不要想太多啊。是是，还好。还好我老婆没有戴面具跟我那个，哎呦！坎城影展的那个一两个礼拜，那边会有一个 A 片影展，每一年都是这样吗？对对对对，我一直很想去，可是我们下次也去。对，我好想拍电影。这个是很棒的，然后会有 live show 啊， live show 现场啊，你有报那个坎城 A 片影展的？我们都没有贴，然后这样摸都没有反应，我觉得他没有。比如说我来摸你的时候，哇！